这里是美国犹他州普罗沃的一条小路。 美洲狮对峙的过程中，全程都是面向着美洲狮，因为如果背对着猛兽，就会触发动物捕猎的本能。这时，他突然下蹲，捡起一个石块朝美洲狮扔了过去，终于结束了这场人与狮的较量。这是加拿大温哥华一名山地车手拍下的画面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名车手边呼喊边掉头朝山上走去，并回头观察身后的情况。 很显然，他一定遇上了什么东西。我操！车手高举自行车，让自己看起来更高大，以此来吓退眼前这只黑熊。好在这只黑熊刚刚成年，受到惊吓后很快逃走。这里是印度科比特国家公园，一只孟加拉虎跟大象发生了对峙。显然，它的目标并不是大象，而是大象背上的游客。 沉寂良久的老虎突然发起了攻击，毕竟大象的个头占有优势，老虎最终放弃了这次捕猎。随着人类的不断扩张，动物的栖息地逐渐被破坏。小编也在此呼吁大家，希望能给到动物们一个足够的生活空间，从而让人跟动物能够和谐相处。